洛杉矶警方巡逻遇袭，公布嫌犯被捕视频。会发光的南加海浪，摄影师追浪引上万点赞。洛县打击压榨劳工，两大企业率先被指控。美中南海决裂，贺锦丽斥中共新地图违法。欢迎收看今日加州。洛杉矶市警局周二公布了一段袭警画面，嫌犯手持幽灵枪支，向正在巡逻的警车开枪。一起来看。这段洛杉矶市警局的音频来自今年8月6日中午12点20分左右。当时警员在皮克联合地区巡逻，发现路边一名男子在向警车开枪，并在犯案后匆忙逃逸。根据调查，这名29岁的嫌犯何塞·德尔加多在逃跑过程中丢弃了所用枪支，并闯入住宅区。调查显示，作案枪支是没有序列号的幽灵枪。That's the gun, right? Yeah. Okay. 几分钟后，警方锁定了嫌犯位置，但嫌犯在与警方对峙时拔腿就跑，随后甚至企图再次袭击警察，最终被警方用电棍制服在地。据报道，嫌犯在打斗中受了轻微枪伤，被送医治疗，目前已经出院。事件中也没有警员受伤。目前，嫌犯面临2项谋杀未遂指控，更多案件细节仍在调查中。新唐人电视台洛杉矶记者站综合报道。南加州的海岸边近期出现了星星点点的蓝光，吸引游客前来打卡。还有摄影师记录下这独特的自然现象，在社交媒体上和网友分享。海水拍打沙滩，发出星星点点的蓝色荧光，宛如银河般浪漫又迷人。近期，许多游客来到南加州海滩边欣赏这一奇观，其中也包括摄影师柯因。他将捕捉的画面发在社交媒体上，吸引上万人点赞。But we were really fortunate to find this pool of water that was stationary for a while, and it had tons of bioluminescence in there. So anytime you touch the water, it just glowed like crazy. 过去几年里，他在不同的海域捕捉这个自然现象，逐渐摸索出海水发光的规律。It's very random when it does happen, and there's really no way to predict it. The only way that we really know that it potentially might happen is if we see a red tide during the day. 由于海水中含有一种名为鞭毛藻的单细胞生物，当感受到海浪拍打、鱼类游动等外界干扰时，它会产生化学反应，从而释放蓝色的荧光。这在佛州等地区十分常见，但在加州潮汐和风等因素的影响下，则是罕见的奇观。9 times out of 10, it leads to nothing. But obviously, it's that one time that makes it count. 2020年，他和朋友们发现了在发光海水中游动的海豚，于是拿起相机记录了这难得的画面。Obviously, I'd never seen dolphins swimming in bioluminescence before, which was just one of the craziest experiences I've ever personally had. 他表示，这么多年追浪从未让他感到厌倦，通过镜头与更多人分享自然奇观是他前进的动力。新唐人电视台加州记者站采访报道。周三，洛杉矶县地区检察官贾斯康宣布成立一个打击压榨劳工、拖欠工人工资的劳动司法部门，并正式对2家企业提出多项重罪指控。一起来看。为了打击企业主压榨员工劳动力、克扣工资等问题，洛杉矶县地区检察官办公室周三宣布成立劳动司法部门，专门处理劳工案件。We know that there are billions of dollars that are taken away from employees each and every year of unpaid salaries and benefits. And the city and the county of LA are sort of the epicenter of a lot of this problem. 他指出，老板克扣工资不仅会给员工带来经济损失，也会影响城市的税收。部门成立后，经手的第一批案件是洛杉矶的2家服装行业，2名被告雇主均为亚裔。They were only paying some people $6 an hour, way below what the minimum wage is. So it was not paying the minimum wage, not paying overtime, not paying the workers' comp insurance. They also falsifying their permits with the labor commissioner.
So they committed also perjury. 根据劳动司法部门的说法，约有80名员工在过去3年中被压榨工资，目前尚不清楚是否是非法移民。针对被起诉的2名雇主，检察官办公室提出共7项重罪指控。Maximum punishment for the cases that we're currently filing is 6 years in prison, but there could be more as more victims come forward. 除了服装行业、建筑、园林、餐饮行业等都存在工资克扣的问题，在亚裔和拉丁裔社区中较为常见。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李佳音、林永峰，洛杉矶采访报道。东盟峰会期间，美国副总统贺锦丽在接受美联社专访时表示，美国将加强和东南亚国家的合作，暗示美中将继续在南中国海角力。We as Americans, I believe, have a very significant interest, both in terms of our security, but also our prosperity. 随着中共不断加强对东南亚国家的挑衅力，贺锦丽认为，美国加强与南海诸国在经济和军事上的联系十分重要。而中共最新发布的新时段线地图，也被贺锦丽认为是非法之举。Arbitral 2016 made it clear, right? It's a violation of the law. 疫情期间，因美国的供应链受制于中国，导致各行业都受到严重影响。贺锦丽指出，未来美国会将更多供应链转移到东南亚国家，而中国政治经济的不稳定，也将迫使更多企业离开中国，转而投资东南亚。And increasingly, you're seeing that here in Southeast Asia in a way that you're, I think, not seeing it grow in terms of stability and predictability in China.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任浩综合报道。为应对中共威胁，美国五角大楼正计划斥资数亿美元，在2年内打造一个人工智能舰队。美国《华尔街日报》9月6号透露，美国国防部正计划打造数千个海上、陆地和空中的人工智能舰队，以应对中共等敌对国家的威胁。这些 AI 舰队具备小型、智能和低成本的特点。报道引述国防部副部长希克斯的话称：“我们不处于战争状态，也不寻求开战，但我们必须能够让国防部以相同的紧迫感采取行动，因为中国不会坐等。”报道称，这些人工智能系统将依赖太阳能等可再生能源，配备尖端传感器，通过人工智能来自主判断敌方目标，实时收集并上传相关情报，同时还能自主防御导弹袭击等。国防部的目标是让装备有人工智能的无人机、无人舰船和无人战车一同上阵，互相补充，大量的点线连成网后，将使敌军无力摧毁。目前尚不知这一 AI 舰队的具体预算，国防部已经计划在2024财年申请18亿美元用于人工智能开发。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任浩综合报道。下面来看今天的财经快报。据公共政策组织预计，2023财年美国联邦预算赤字将翻番，达到2万亿美元。赤字的扩大主要源于税收收入的急剧下降，以及社会保险、医疗保险等领域强制性支出的增加。因政府在疫情期间的创纪录支出，财政赤字曾在2020年和2021年一度飙升到3万亿美元，但在2022年大幅下降到1万亿美元。拥有超过100万人口的英国第2大城市伯明翰周二宣布破产，原因是政府难以支付高达7.6亿英镑（约合9.54亿美元）的同工同酬索赔。伯明翰市现已削减除基本服务外的所有支出，预计该市2023至2024财年的赤字为8700万英镑。不过，该市议会代表表示，城市依旧正常运转，欢迎人们的到来。迪士尼邮轮公司即将推出新邮轮迪士尼宝藏，首次将其主题公园的魔力带到海上。倡导冒险精神的迪士尼宝藏将于2024年12月首航，其内部设计的灵感源自华特迪士尼世界和迪士尼乐园的热门游乐设施和景区。邮轮预定将于9月20日向公众开放，不同级别会员的预定时间也有所不同。欢迎回来。因真实报道中共病毒疫情遭中共关押的中国公民记者张展，近日健康状况恶化。9月5日，公民法庭律师组发布法律意见书，指出张展的行为并不构成寻衅滋事罪。因追踪报道中共病毒被非法判刑4年的公民记者张展，因健康状况恶化，于2023年7月被送医。
身高1.78米的他，体重只剩下37公斤。9月5日，公民法庭律师组成员、原北京律师梁少华指出，张展对中共病毒疫情的真实报道不构成寻衅滋事罪。他跟以后的官方报道没有太大区别，都是一些事实的描述。医院病人太多，很多人住不下医院，很多店铺关门，经济萧条，包括那个买不到食品，然后只能团购。他这些所有的报道，所有的发布的这些影片，推文，全部是当时事实的描述，他没有任何一个夸大呀、那个诽谤啊，然后去那个编造啊，没有这些情况。但是呢，中共对他判了个寻衅滋事罪。他指出，张展的出发点是关注底层民众，因此中共不应该把他视为敌人。对于张展的刑期，他表示判得太重。寻衅滋事罪最高是那个判5年，一般都是管制啊、拘役啊什么比较轻。他这个仅仅是发了真实情况，给他重判了4年，这也说明了中共的一个导向啊，一般就特别严重是吧？寻衅滋事才会判那个5年，这是一个共产党的一个策略，就是恐吓嘛。梁少华说，根据罪行法定原则，任何犯罪行为只能依照法律定罪。你不能说那个你出个规则，或者是你比如国务院出个规定什么是犯罪，不能。罪行法定只有就是人民代表大会，然后通过这刑法、刑事单行条例，这些才能作为那个罪名。就是说，你比如寻衅滋事罪，虽然这个罪名是个箩筐罪，本身是那个不合适的。但是他通过人大来通过的，而这个解释呢，他直接就扩大了这个寻衅滋事的范围，他等于自己造法。针对张展的案件，公民法庭律师组提出了法律意见书，并将发送至上海监狱管理局、上海女子监狱、驻美大使馆以及社交媒体等，希望帮助张展获得充分治疗，同时呼吁立即释放张展。成立于2003年6月的公民法庭，从法律上关注人权律师、民主人士及信仰正义的人士，并搜集中共当局的罪行，以便在未来清算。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杨洋洛杉矶采访报道。中国经济持续恶化，随着房企暴雷、公务员欠薪等事件频出，各地不断出现群体维权抗议的情况。有评论认为，中共经济面临崩溃，而当局加紧对民众的暴力维稳，导致社会矛盾空前激化，官逼民反。中国近期集体维权抗议事件不断。9月4日，河南省洛阳市孟津区第1高中和第2高中的数百名教师集体在各自校门口静坐抗议，要求尽快发放已拖欠数月的工资。经济的下滑，甚至可以说是经济的崩溃，财政的困难，由政府开支的这些人呢，就发不出工资了，肯定先捡那好欺负的欺负，先拿老师开刀，后呢就会一级一级的克工资，这种情况就会导致着中共的统治就出现了问题。别的你都可以想办法用谎言去骗他们，但是你让他吃不上饭了，那说什么也没有用，他急了嘛，他不上街。中国复权创办人、时事评论人士张晶表示，中国民众的普遍觉醒正在加速中共政权的垮台。经济垮了以后，老百姓的日子很难过，到处都在抱怨，维权事件增多。现在这个维稳的层面已经扩大到无处不在，它的狠毒呢也是很少见的。中国人受苦受惯了，贫穷不会导致中共的统治影响，但是人的觉醒和人敢作敢为的这种精神，可以导致他的早一天的垮台。金融专家、时事观察人士施晋认为，中共当局已无法支付庞大的维稳开支，独裁统治难以为继。中共千疮百孔，那经济已经不行了，包括很多的政策也是非常不得人心，包括维稳的人的钱都发不出去的情况下，他就没有支撑中共继续作恶的这种条件了。中共的政权应该也时间不长了，中国人只有推翻中共这个独裁政权，才能真正能够维权。新唐人电视台记者赵凤华、张丹霞、刘芳采访报道。欢迎回来。来自台湾国立政治大学的30位学生组成加州访问团，于周二参访洛杉矶台美商会。
对于即将踏入社会的新鲜人，2位台美创业家也到场分享海外工作的经验谈。周二，由30位台湾国立政治大学学生组成的加州访问团参访洛杉矶台美商会，聆听2位台美创业家分享创业的挑战和建议。2006年创业的汤金业表示，成功的方法有很多，不能光靠聪明才智，更重要的是要坚持到最后。创业呢，或做任何事情，最重要的是态度。不是你今天知道有什么，也不是你读有怎么样的书，像比如说持续不屈不挠，对不对？还有比如说你碰到一个困难的时候，不会害怕，但每个人会有害怕啦。但是你能不能把一个困难当做一个成长的一个机会？不是说你今天有多少钱，你知道多少，而是你有没有正确的还有想要解决困难的这个态度。我以前我也不喜欢读书的。自己就是想说要做什么，就像你想做的东西就去做这样子。我妈妈爸爸也不是医生，我是第一个去大学的，第一个去医学院的，后来都是我自己想做的东西就是做。小孩就是你要让他们做他们喜欢做的东西，不管是在 Starbucks 打工还是当律师，就是让他们自己去想说他们要做什么。因为我每天去上班不是上班，因为我真的爱我做的东西。他以自身经验鼓励年轻学子做自己有兴趣的事情，更能乐观面对生活的挑战。此次台湾国立政治大学职涯发展中心选送不同科系的学生，组成加州访问团，帮助拓展国际视野。尤其在加州这个地方，它整个创业的氛围是非常的旺盛的。就是今天2个人，他们其实都是有各自开创自己的事业，也许他们的方向是不一样的，但是所带给我们的想法以及更多新的思维其实是相同的。这是我们的最后一天。那我们前几天的话，也是从那个参访各个不同的企业啊，然后呢还有各个不同的像是一些董事长 CEO， 他们有来跟我们一些职涯上的建议。Because of the students that were here, we try to choose some of our younger members to give the inspiration. Some people that whether they grew up in the Taiwan or United States, but we felt that this was more targeted towards the students that were visiting here today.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郭约熙、林永峰，洛杉矶采访报道。欢迎回来。如果您现在感到很疲劳，一到下午就昏昏欲睡，那么您可能患上了夏天后遗症。怎样才能重启状态呢？来看看健康专家的建议。夏天，人们的作息通常不那么规律，很多人在夏季旅行，跨越不同的时区，人们也会有更多的社交活动，喝更多的酒精饮料，而且更长的日照时间也会让人睡得更晚。随着返校季的到来，夏天也要结束了。想要恢复更规律的作息，除了不在下午和晚上喝咖啡，增加运动，还有什么好办法呢？加州大学医学教授詹妮弗·马丁表示，首先调整起床时间。很多人会选择调整晚上睡觉时间，但是马丁教授表示，这样反而会适得其反，带来失眠等问题。所以可以尝试每2-3天就将起床时间提早半小时，循序渐进，周末也不例外。起早了，晚上自然容易疲劳，早睡也就变得容易了。其次，早晨选在户外喝咖啡。明亮的光线有助于设定人体的昼夜规律。另外，继续开空调，保持凉爽的室温。研究显示，人体睡眠适宜的温度在70华氏度或以下。专家们还建议，睡前减少活动可以促进睡眠，不妨试一试3-2-1的法则，即睡前3小时停止吃东西，睡前2小时停止工作，睡前1小时停止使用平板电脑、手机等电子产品。医学教授还提到一点，物理上的杂乱往往会转变为精神上的杂乱，因此清理卧室杂物，营造整洁的睡眠环境也是值得一试的方法哦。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周琦综合报道。乐高积木在玩具市场占有重要地位。今年前半年，在玩具制造商们的一片哀嚎中，乐高公司还是取得了不俗的业绩增长。乐高积木缤纷的色彩，激发创造力和想象力的方式，使得无论是孩童还是成人都为之着迷，而这也奠定了它在玩具市场不可撼动的地位。根据乐高公司公布的最新财报，2023年上半年，乐高的总收入为274亿丹麦克朗，约40亿美元，较去年同期业绩增长1%，优于玩具市场的总体数据。Now we have been able to
outgrow the market. We've taken market shares and we've grown 10% faster than the markets. 乐高首席执行官克里斯蒂安森表示，这意味着乐高从孩之宝和芭比娃娃制造商美泰等竞争对手手中抢走了市场份额。不过，克里斯蒂安森表示，由于玩具市场不景气的大环境影响，今年乐高的年销售额增长率预计是个位数，而在2022年和2021年，年增长率分别是17%和27%。This half year, the toy market has actually declined by 7%. That in itself is a little bit unusual and has been more challenging. 即便如此，乐高公司对未来的发展还是充满信心。该公司在今年前6个月开设了89家新店，并计划今年总共新开设约150家门店，使全球门店总数达到1050家左右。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周琦综合报道。感谢您收看《今日加州》，再会。